世界上有太多无法解释的事情，对于那些看不见的、碰不到的，相信你跟我一样，全部都想要知道。今天要来看五个在 CCTV 拍摄到让人背脊发凉的影片。小男孩，你们常常搭电梯吗？有时候一个人在这样密闭式的空间，真的会让人开始乱想。接下来这个影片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身穿西装的男人走进电梯里。当电梯往上时，可以看到每个楼层都有个人影，这个人影是同个人，看起来像是个小男童。你可以确实看到一个男孩站在外面，你觉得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足球，有些公寓会跟自己的邻居共用走廊，走廊上通常都会架设摄影机。而这个在2014年录制到的影片，可以看到一个空荡荡的走廊上，一颗球突然滚到走廊上，碰到墙壁弹到另外一边。如果是有人在远处踢球的话，还可以理解，但是在半夜一点多，突然球自己跳动，像是有无形的灵体在玩球一样。时间过了5分钟后，将画面拉近看，可以看到像是一个小孩的灵体出现在荧幕上。更多诡异的事情发生，一个婴儿车被大力的推向门，不管是不是真的，在晚上看到这个影片还是有点恐怖。伞下的人，这个监视器是架设在一个家的外面。影片可以看到一个撑着蓝色伞的人走向门前，结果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也许这个人也感觉到怪异的氛围，他往窗户看。如果你仔细看这个人左边后面，可以看到一个向着有黑长发的女子站在他后面，然后突然转向左边，消失在空中。这个撑伞的人发现家里没有人后就离开了，这也许印证了在家里撑伞可以看见鬼的谣言。电梯异世界，一样是在电梯里的监视器录制到的画面。影像中可以看到一位女性走进电梯内，当电梯往上时，你可以看到一个像是小孩的影子在她脚附近出现，乍看下像是一只狗，但是当女性走出电梯后是自己一个人，而这个小孩的影子就像爬在女子脚上一样。灵动，一个女子表示自己家中一直受到不明灵体干扰，所以在阳台架设了监视器，为了证明她家里的灵动是真的存在的。影片中可以看到东西自己动了起来，发出一点声音。女主人到阳台查看，但是没看到什么东西。突然，右上角一团黑影掉下来，看起来半透明的，有点像是一个人影。这会是幽灵在作怪吗？还是他在发送什么讯号呢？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，喜欢灵异影片的，记得帮我按喜欢和分享。想持续追踪，可以订阅这个频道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